大家好，我是小凤姐。让我们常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今天我就用白萝卜给大家分享个小秘方，一起来跟我看看操作的步骤。白萝卜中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，提高抗病能力，也具有消杀、化痰、清热、解毒等功效。今天我用白萝卜加上药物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娃娃感冒了、咳嗽了非常管用的偏方。首先，咱们把买回来的白萝卜尾部和头部去掉，再把它的皮削了。盆里头打上清水，把削了皮的白萝卜清洗一下。把清洗好的白萝卜切成2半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条，再切成小碎丁。把切好的白萝卜丁装入大碗中。接下来咱们准备个蒜瓣子，里面放上半把冰糖，用擀面杖把它捣成泥。把捣碎的冰糖放在这个萝卜上，全部放进来，冰糖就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加上萝卜效果会更好。里面再给加上3勺蜂蜜，蜂蜜放上是润肺的。放上蜂蜜，用勺子把它搅拌均匀，使萝卜每一块萝卜上都沾上蜂蜜和冰糖。搅拌均匀后，取个保鲜膜，把它扣封起来。包裹好后，放在冷藏里头腌制上6个小时。腌制了6个小时的萝卜，咱们打开来看看，里面腌出了好多的蜂蜜水。接下来咱们准备一个干净的玻璃杯，把腌好的萝卜蜂蜜水舀上3勺给杯里面，再舀上适量的萝卜丁，里面再加上适量的温开水，把它搅拌均匀了。千万记住是温开水啊，不是刚烧开的水。如果要是倒上刚烧开的水，就会把萝卜和蜂蜜的营养给破坏。搅拌均匀就能饮用了，每天早晚给娃娃喝上这么一杯，能预防感冒和咳嗽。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觉得我的做法不错就转发收藏，顺便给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。有啥意见在视频底下留个言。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